偏爱和恨，使约瑟的哥哥把他卖到埃及去，但神却将这个不好的事情转变成一个祝福。也许我们当中，我们从没有被人卖过，成为奴仆，但是我们却是否也陷在一个困境里面，让我们动弹不得，或者是在一个如同坑底或者是监里被困锁而失去自由，也许被人误会或者是误害，我们一心祈求别人的接纳，但是他们所存的却是一些对我们心怀憎恨。我们还能像约瑟一样无论审核的环境，我们死守我们对神的忠心吗？是否在每一次的环境里面、困境里面，我们知道是谁在掌管这一切，谁在带领我们？在约瑟的生命之中，我们可以学到，在他身上我们学到神是怎样的带领他，而且他是怎样突破那些超乎的一切的环境。创世纪第37章一直到50章，14章的里面讲一个人约瑟的故事，是圣经里面篇幅最长的一篇讲一个人的故事。但是在这里面我们要看到神那大能的手在一个人身上他所做成的工作，不单是祝福他，也是祝福他整个的家庭和整个那个时代的人。从37章开始，我们看到圣经告诉我们，这是37章开始记载雅各他儿子的事情。一开始讲到约瑟17岁的时候，他跟他哥哥们一同在一起，但是他常常把哥哥的一些的恶行向爸爸打小报告。也许这个就是他对他跟他爸爸这个关系的一个联系，而且他爸爸特别爱他，过于他整所有的其他的儿子们，特别为他做一个彩衣。这个彩衣不单是有人觉得是应该是各个不同颜色的彩衣，有人觉得是一个长的外袍，是用红不同的颜色的编的。但是在这个原文里面是讲到是一个漂亮的衣服。我们知道当时人的外衣是多半是短袖的，是没有袖子的，是短到膝盖这里的。因为他们到做工的时候，他们把带子一拉一捆，他们就可以做工了，很方便。但是这个彩衣呢，特别是讲到这彩衣是一个长袖子的，它一直到脚踝底下长的一种外套。这种外套呢，是有地位或者是不需要做事情的人多半穿的这种的外套。可见当雅各为他约瑟做一个彩色的彩衣的时候，我们知道他是妖妖很光彩的，在他的哥哥面前走来走去。他哥哥的心在想什么呢？他们就嫉妒他爸爸对这个儿子的爱，他们就怀恨约瑟。而且圣经告诉我们说，他的哥哥就不和他说和睦的话。和睦的话原文是 shalom， 我们知道犹太人一见面就叫 shalom， 平安。意思是说他的哥哥不向他不问他安，不理他，甚至于不跟他说和气的话。更糟的是什么呢？约瑟做了两个梦，一个梦就是讲到他们在禾场里面，哥
收割的时候，他的捆站在田地的当中，他看到有他哥哥们所收的11个捆，就跑来向他跪拜。他又梦到天上有太阳、月亮，还有11个星，都围着他向他跪拜。他的哥哥的反应是什么？他哥的反应说：难道你真的要做我们的王吗？难道你真要管辖我们吗？事件以后，有一次他的哥哥们到事件去牧羊，他的爸爸雅各就对约瑟说：你哥哥在外面事件那里牧羊，你好好去带去看看他们平安不平安，羊平安平安平安。他就答应他爸爸，顺服他爸爸的吩咐，就去找他哥哥。他在路上，圣经告诉我们说，在田间里面他迷了路，他在田间里面迷了路，找不到路。后来幸好有一位陌生人告诉他，他哥哥不在那边，就到了别的地方去，就到相隔差不多13里的地方，他就到那边去找他哥哥。看到他哥哥，圣经告诉我们是什么呢？第18节，他说他的哥哥远远地看到他的弟弟，就趁他还没有走近的时候，大家就同盟要害死他，彼此说：你看那做梦的来了，来吧，我们将他杀了，丢在一个坑里，就说有恶兽把他吃了，我们且看看他的梦将来怎样。于是当他到他哥哥那边去之后，他哥哥就把他的彩衣，那一个使他们眼睛特别恨恶的那个彩衣，把他剥下来之后，就把他放进坑里面去，那个坑是没有水的坑。第25节，我要请大家跟我一起读第25节到28节。第25节到28节，对不起，第37章第25节到28节，我读一节，请大家读一节。37章25节，他们坐下吃饭，举目观看，见有一伙米甸的以实玛利人从基列来，用罗坡拖着各香料、乳香、摩药，要带下埃及去。我们不如将它卖给以实玛利人，可以下不可下手害他，因为他是我们的兄弟，我们的骨肉。众弟兄就听从了他。哥哥们便把约瑟下在坑里面，这个应该是一个蓄水池，但是这个蓄水池是干的，所以哥哥们就把他下在这个坑里面。圣经告诉我们，他的哥哥却坐下来吃饭。在这种情况之下，他们哥哥却有一个心，可以一个很好的心情，可以坐下来吃饭。坐下来，也许就代表他们全部在意，全部紧着急。